大家好，我是春茶这两个又是高特新出的两个静音轴啊，一个是这个青柠轴，颜色配色很好看啊，然后这个青柠轴是静音茶轴，有一点小段落，然后这个是静音红轴，这个是叫水蜜桃轴，水蜜桃轴这个颜色还行，然后是线性静音轴，静音效果其实跟高特常规的红不常规的白和黄轴差不多，主要升级的是价格。首先价格是1.5元一颗啊，然后升级的是主要是防尘壁，然后还有一个就是加强弹簧，这两个点主要提升了就是一个轴心稳定性，还有一个就是它回弹的一个力度吧，就回弹更快一点，然后跟手性会好一些。然后我们慢慢看啊。上视轴器，先说线性轴吧，因为线性轴好说一点啊。线性轴这个水蜜桃轴，静音效果其实差不多。这个第一感受就是轴心的稳定性啊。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没有防尘壁的这个静音黄轴，它是怎么晃的啊？大概是这么一个程度。然后有了防尘壁之后，就是就没有那么晃。也是比较明显的这一个点，你上手感也会感知到，它就没有那么晃了，手感是比较稳的，然后触底也是比较扎实的那种平稳的感觉，就没有那么晃了。还有就是加长弹簧，我们拆开看一下啊。这个好家伙，好，这个给的很长啊，我觉得是比较有诚意的。这个长度应该会，这跟手感确实是很好，它跟手性啊，也就是它的回弹会比较好一点，然后它的那个力度变化也是比较均匀的。我拿这个测量一下，长度大概是21.5毫米吧，21.5毫米啊。然后再看一下这个段落的，应该也是同样长度吧？看一下，这个也是一个很长的弹簧，是一样的长度啊。它们的加长弹簧是一样的长度，都是21.5毫米啊，这个长度算是比较长的啊。然后金粉轴是22毫米，然后有一些轴是18毫米，有一些是20毫米，所以说21.5算是比较长的。然后它回弹比较好。再说一下这个场润吧，都拆开了，说一下场润。场润的话比较少，它是只有弹片这里啊，弹片其实也算是轴心小转那一部分啊。弹片这两个小点，这两个小点是可以润的，它是用了这个原创润轴法，就这两个点，还有就是轴心的小爪这两个小点啊，轴心的，这一条这两条位置是有润滑的，还有就是轴心柱子底部这个柱子这里啊，这个位置也是有一些润滑的，但它润的比较薄啊，没有特别多。然后有这个加强弹簧，其实它那个弹簧音也是会比较少。再看一下这个轴心结构，其实都是差不多的，就是这个硅胶上下都有，然后你按下的时候和回弹的时候都是有这个硅胶来做缓冲掉这个声音的。再说一下这个青柠轴，也就是这个静音茶轴，这个茶轴它是这种一开始会有一段线性啊，然后再遇到一段段落，一个比较新的段落，然后最后是一个线性。这种如果你喜欢茶轴手感的话，用这个是没问题的。但是我是比较讨厌茶轴手感，我是比较不太喜欢这种
按着给你震一下，然后又不震了，就很奇怪。我个人觉得啊，我个人是不太喜欢插座，就始终是接受不了。你如果说是类 HB 轴啊，还好，它是一开始就在一个段落里面啊，然后手感是比较爽快的。但是这种插轴，它是一段线性的中间给你一个震动啊，就震一下，我个人觉得比较奇怪。但如果你喜欢插轴，那这个是可以接受的，这手感就还可以。还有就是选对一个适合你自己的力度。如果像一个轴它触底那个力太大的话，就很重，这个本身就会不舒服。就是你还没按到底的时候，就已经是很重很不舒服了。那如果触底还有一个硅胶，那更肉了，又重又肉，那就太难受了。所以像这个力度是40克触发，我觉得还是比较轻的。这个力度对我个人来说是比较舒服的，这个力度基本可以到手用啊。然后这个段落轴它也是35克触发力度啊，也是很轻的，但是要注意它是有一个段落的啊，段落的时候它是有一个震动的，震动这个它是有力的，所以还是会比线性累一些，但还是算是比较轻的。这个40克触发还是比较轻的，比较轻巧的一个建议轴。因为这个35克触发稍微有点，它那个段落震你手的时候啊，这个震你手的时候，会有一个比较累的感觉吧。反正我是不太喜欢这种中间给你震一下这种感觉啊。然后线性轴的话会好一些。总的来说，这两个新静音轴的加入还是很不错的。你像很多静音轴都是价格在3块钱以上了，然后只有高特还维持在1块钱的价格，就很宝贵吧。就低价位的静音轴就没什么选择了。然后现在就加入了一个1.5元一颗，这个中间价位的静音轴还是很不错的，而且它升级的点是比较明显的，加了5毛钱，然后它升级了一个加强弹簧。加强弹簧的话，主要是力度变化会比较均匀啊，整个手感会自然一些，然后没有那么突兀。还有就是它跟手精华一些啊，这个弹簧其实也不用自己换了，21.5毫米啊，这个加长弹簧我觉得是比较有诚意的。然后就是防尘壁增加一些稳定性啊，比那个没有防尘壁的没有那么晃了。这个也是这两个点升级的点，也是手感能够感知出来的，比较明显的。所以加5毛钱升级这个点，我觉得还是不错的。